新西兰，我到啦！因为我今天在机场，飞机晚点了，然后晚点了一个小时，到了新西兰的那个机场以后，海关又把我关到那个小屋子里面去，问了我半天。说的最后一天出去，然后就把护照丢了，而且还牵动了很多的人去帮我找。自我不反省这个事儿不行，你怎么没把我丢了呢？